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 A、B、C 是不为零的有理数的，而且 A、B、C 满足这个关系式。那么他们说下列何方程式的解哈是 x 等于一啊？那如果它的解是 x 等于一的话，你把 x 等于一带进去，要满足这个方程式吗？我们 A 这个选项我把一带进去，一带进去的话呢，就得到 A 减 B 加 C 等于零啊，这个对不对？这个对了，因为这个是他给的嘛，所以 A 这个选项是对的。A 这个选项哈、哦，它的解 x 等于一哈，哎 ，x 等于一是它的解，哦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 A、B、C 有这个关系嘛，那我把 s 等于一带进去的话，刚好满足这个关系，所以 s 等于一的话呢，是这个方程式的解。啊，是不是它的解？我就把 s 等于一带进去嘛 ，a 加 b 加 c， 它有没有等于零？没有啦，没有等于零，哦，因为 a、b、c 是不关系嘛，没有这个关系。所以 B 选项是错的，再我们看 C 选项。C 选项的话呢，它是说 AX 平方加 BX 减 C 等于零，那我就把 A 等于一带进去嘛，就得到 A 加 B 减 C 等于零，有没有等于零？没有啦，哦，因为 A、B、C 满足这个关系，没有满足这个关系啦，所以这是错的。再我们看呢 D 选项。D 选项的话叫 AS 平方嘛，减 BX， 这个减 BX 啦哈，减 C 等于零啊，减 C 呢等于零啊。好，那我现在哈把 x 等于一带进去，就是 A 减 B 减 C 有没有等于零？没有了，它是满足这个吗？没有满足这个。所以 D 也是错的，所以这一题哈，答案应该要选多少呢？应该要选 A 的，答案应该要选 A。